萝卜现在的新品是层出不穷啊！你看这是什么？我要把这一对护手换下来，换成萝卜的。我最喜欢的就是开箱视频啊，做工确实是很精致啊，细节看得到啊，太漂亮了。这拼装零件啊，哇，这里这个橡胶，这个防蹭防刮的橡胶垫，丝一般顺滑，这个螺丝，这做工太细了，越来越厉害了萝卜。好了，两个就已经装好了，开始装车。下次取下这个风挡的时候，再也不用工具了，直接用手就可以掰下来，升高升低自由搭配，完美，就这么简单。